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表妹呀，我们下来赶海了，潮水干退的，走下去了。哦呦，这里有螺。哎，哦哇，这个漂亮。这里也响。哇，看，这几颗都是沙白来的，而且个头都很大哎。这种个头的话，10来块钱一斤。又来一个。哟，好多啊！这个不要了，直接用手。哇塞！这里一大堆。哇哦，哇，这是坏掉的。哟，好多沙白。哎呦，这里还有一颗，坏了。可以哦，一下来就可以抓到这么多的螺，这个拿回去煲汤好喝，煲冬瓜汤是比较好的地方。哟，这里，哇塞，刚一直在那里喷白雾，这里也是，好漂亮哦。又来一个，这里很响。哎呀，2颗。哦哟，还不一样嘞，带了。哇，这个好深哦！哇哦，啊，颜色是紫色的，这边也好漂亮。这里还有吗？又来一个。哦，这里有响声了，来货了。都老大了，这可以说是老巢来的了，都是特别老的螺来的。这里还有一个，哦，这个是应该不是壳吧？哦，有肉的，哇，这个好重啊！这里有一个，哎，这里，哇哦！都聚集在一起哦。哎呀，这个也是。哇！哎，这里好多啊！
颗大的。这个，哇，这个也是。这里刚刚好像有响声了，没了。哦呦，这颗大，不要拔才能拔得出来哟。抓了不少了，都是特别大个的哦。咱们再继续。一听到声音，底下就是有货的。哎呀，这里2颗，啊，这都可以。这是啥？一个螺壳。哟，挺多的，挺多壳在这里的，不知道什么个情况。这个也是螺壳吗？哦，哇，兰花蟹。哦，这里。哎呦！哦，受伤的了，看到，一个受伤的鳗鱼。1、2、3，逮住！咦，不好逮，轻轻，我怕它咬我。进，停，回去，哎呦！哇，这头还挺大的。这个有点像石头哎，夹出来看一下。哎呦，会动的，哇，好大的钳子！哇塞！哦，一只老家伙！哇哦，这个钳子看着都流口水，超诱人的！哇塞，还想往里面逃！哎呦，不会被？哎呦，这里。哇，好大一只啊！哇，好重！来，走，继续。这里有2个螺，找了半天，还以为没东西了。今天的收获不错，一只大家伙，还有鳗鱼，还有很多的螺。天好像要下雨了，我回家了。今天的收获也不错。如果喜欢美的视频，记得关注一下。我们下期见了，拜拜。